谢谢。那就等9点，谢谢，请您好，感恩。好，现在9点了哈，我们开始诵经。各位点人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现在就开始了哈。道之宗旨，敬天地，礼神明，爱国忠士，敦品从礼，孝父母，重师尊，信朋友，和相邻，改恶向上，讲明五伦八德，阐发五教圣人之奥足，克之视为康常之福理，洗心涤力，借假修真，恢复本性之自然，启发良知良人之至善，己利利人，己达达人，挽世界为清平，化人心为良善，济世界为大同。理应大同篇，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，显贤以能，讲信修睦，故人不独亲其亲，不独子其子，使老有守终，壮有守用，幼有守长，鳏寡孤独惠及者，皆有守养。男有分，女有归。货物其弃于地也，不必藏于己；利物其不出于身也，不必为己。是故谋闭而不兴，盗窃乱劫而不作，物外户而不闭，是谓大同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不受想行识，不言而彼舍生意，不色声香味触法，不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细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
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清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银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一线，周原显化在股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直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舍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驻京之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林去成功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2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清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，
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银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县，周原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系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舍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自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复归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眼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十字点神兵，银雷震开雾极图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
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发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府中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麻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舍己造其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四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
弥勒祖师、诸佛菩萨、诸诸佛佛菩菩萨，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誓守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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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文师德，感谢各位莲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后学就导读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谢谢王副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哦。晚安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点韩师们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晚安，再见喽。